Thank you.
乔装剪的，因为娇子三斤吃完了，没有了。等会儿咱家粉丝又说了，啊，你自己直播咋不吃散装的？你吃乔装剪呢？我说亲啊，我三斤散装的全吃完了，那我吃完了，我当然得剪了。你看，那我不剪，我不是没有酵素清。目前有不甜的一斤，一丝丝甜的大概有四五斤，五斤还是六斤啊？酵素清汁大概有四五百条，酵素清汁有四五百条，散装三斤吃完了，散装的吃完了，小瘾也吃上瘾了，我四级垃圾。恭喜你啊，其实可以干吃吗？可以啊，但是注意啊，没吃习惯的容易呛。酵素和原味哪个好吃？酵素甜一点，原味一丝丝甜。酵素有颗粒感，原味的没有。勺子今天不上线的，果冻有多少盒？